林务局南投林区管理处在草屯镇99峰生态艺术园区外举办深情99护管员忙什么活动，吸引不少民众参加，更借由活动让现场民众知道森林护管员平时在做些什么。我们主要是那个林野巡视啊，就是说我们有各自的辖区，那外面的巡视啊，就是说看有没有滥垦，有没有人在盗猎这些的取缔这样子。那我们没有执法权，我发现的话，一般来讲先劝导啦，不然就回来打报告啦，在后续看长官怎么指示，我们就怎么做。我任职那个林务局森林护管员大概有2年的时间了，最辛苦的就是就是类似埋伏啊，然后深山勤务要去取缔一些抓山老鼠，这个是最辛苦的。南投林区管理处管辖面积约有21万多公顷，每人平均1700多公顷的巡视范围，工作内容相当艰辛困难。在我们南投林管处的面积有21万公顷多哦，那每个人大概负责大概17000多公顷。那平常的巡护的工作呢也非常的多，大概总共呢护管员他有一个17项的工作呢是要就是协助的。那最主要的当然就是针对森林这个保护啦，那保护呢当然就是包含我们的就是盗伐滥垦的查缉。活动中除了透过各种闯关活动宣传森林护管员在山上不为人知的工作内容外，现场也展示护管员平日必用配备以及相关设备等等，让民众了解森林护管员在山上做些什么。你会觉得这边会撑住，然后这个都没什么重量，这个重量就会减轻，它应该会垂直的，会垂直你的背，是真的很重呀。让大家知道平常我们的森林管理员他们上山之后他们平常的工作是什么？好，阿姨今天也在现场展示了我们的森林护管员他们平常上山需要准备的一些装备让大家知道他们平常的工作是很辛苦在保护着我们森林里面一些珍贵的树木也避免我们一些山老鼠啊上山去滥伐滥垦林务局南投林区管理处本次所举办的深情99护管员忙什么活动，就是希望能够宣传森林护管员平时在做些什么，以及上山需要的装备等等。藉由本次活动，也让民众能够深刻了解。记者刘永胜草屯采访报道。